好，Ventus 装到本机硬碟，那我们的系统在 Ventus 里面，那我们执行的时候，通常我们只会看到随身碟，怎么装到硬碟里面？基本上很简单，在选项里面显示所有装置。好像我的 SDA 就是我本身的第一颗硬碟，这颗 SDB 120G 的 SDC 是 256G 的 NVIDIA 的，所以你只要选了这样子之后，就可以选择你要安装到本机的哪一颗硬碟。但特别注意哦，这一装硬碟是会被格式化掉，所以请特别小心哈。使用这一项选项的时候就要特别小心，选项显示所有装置，这可以直接装到本机硬碟去了。